简直可以称得上是起死回生。李家豪反应得非常迅速，最后的点杀直线堪称绝妙。这是24年德国羽毛球公开赛首轮，李家豪以贯穿整场的重杀强势拿到比赛胜利，并且是非常具有头脑的重杀，让比赛充满暴力美学的同时又带有心理的博弈，增加了许多的可看性。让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这场精彩的比赛。从落后状态到领先，李家豪一次次的重杀打得梅克尔很难招架，即使梅克尔有着一定的身高优势，但依旧没能够完成防守，同时在起跳重杀动作的收底滑拍让比赛有了更多的亮点。不得不说，身高优势给梅克尔带来了很大的防守面积，但其自身的稳定性存在着一定的问题，多次的放网失误让其没能够将比分反超。简直没有办法，即使前面多次的失误，但最后这一记重杀完全不给梅克尔过多的机会，成功拿到第一局的胜利。
很难想象梅克尔的心情，这个不转身的劈杀对象让其直接愣在了原地，只能期待落点的出界。但现实十分的残酷，李佳豪再次拿到一分，领先优势再次被扩大。非常漂亮的救球，更加精彩的是随后的连贯，最后的点杀直线让梅克尔反应不及，可以说打得非常具有策略性，在快节奏的同时反手围攻，让人不得不称呼一声漂亮。临近李佳豪的局点，梅克尔这时也开始紧张起来，持续不断的加快节奏，成功的连续拿到多分，双方比分在迅速的拉近。不得不说，梅克尔最后阶段的追分属实让场面充满着紧张，但其自身的不稳定让李佳豪再次拿到得分机会，最后更是在其出界球中拿到最后一分，成功完成晋级。